2025年度施政報告施政重點促交流、擴開放、共繁榮，更好融入國家發展大局。特區政府以北上、南下、西進、東拓為策略，強化內聯外通，協調推進內地、香港、澳門三地共建單一自貿區建設，同時爭取國家支持，喺澳門建設全國高效區域技術轉移轉化中心，致力加強粵港澳大灣區基礎設施互聯互通，並持續優化澳車北上，加強與內地交流合作嘅同時，進一步做好澳門嘅精準聯繫人角色，不斷豐富作為中葡平台嘅內涵，加大推動與歐洲、葡西語國家等嘅國際交流，深化國際交往合作，以及加強日基地建設，打造中西文明交流互鑒嘅重要窗口。